来，从前你穿越风雨都会仓促。哎呀，我这是自娱自乐呀，唱歌水平就那样哈，自娱自乐。来来来来，感谢姐姐们的照顾哈，反正能让你们的平时就多少钱？这个是送她的，姐姐这是送她的，姐姐哈，好，可以了，下一盆吧。下一盆这个黄的还没拆呢，给你们看这个黄色坠画吧，还挺好看的，这黄色的大坠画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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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怎么样？哦，这黄色坠画真好看呢，喜欢象牙的那一类的哈，这个就别错过了。我还没今天没播这个，还没怎么播这个，给你们瞅一眼，前面的这边都是朵朵，都是头，盆也配得好，你们可以这个肉就带着盆一起吧。感兴趣可以扣个一啊，我给你们，我给你们个福利啊，给你们出个福利吧。嗯，炼起树有没有啊？没有。嗯，没得哈。这个抱就抱一个人。哎呀妈呀，这个肉我怕有点卖亏嘞。就是象牙的杂交啊，象牙杂。它现在已经是养到这种全状态了，颜色可好了。哇，颜色们古好看呢、啊，这个啊，给你们带盆带土，给个七八零吧，只要七八零哈，只要七八零，你们看看有没有感兴趣的。坠画，朵朵，形特别特别好，上面没有一点点晒斑晒点都没得啊。你们可以考虑考虑啊，哈利沃森坠画有没有啊？没见过啊，亲爱的，没见过坠画，没见过。给你们再扫两眼这个肉吧，多少钱呢，姐姐？嗯，你说这盆吗？这盆吗？给你出个福利吧，这颗吗，姐姐？果篮啊，是手上这盆不？给你看看杆子，黄色的呀。黄色这是七八零呢，姐姐刚报了价七八零呢，带坠画的七八零，我这肉基本上就加你们100块。带坠的是这颗吗？七八零带盆儿，是这个黄的吗？还是哪个黄？对对，带盆儿给你才七八零，便宜吧？其实我给你们姐姐们经常买到货的，说实话，你们。我也经常看别人直播哈，其实我收货的有的时候回来真的，有的时候你说普货嘛，我收回来我就没怎么整，因为普货不好卖哦。现在我家里边普货养了一大棚，我都没怎么播。现在这肉都是给你们那啥的，看后面那个黄的，来一个黄，两个黄，来三个黄，这是黄还是粉呐？啊，这是黄还是粉？那这三个黄，三个黄，哪个黄？你说哪一盆？然后这是四个，你说哪一盆？四，哪里还有黄色？另一个台子上面，另一个台子上面，让我找找，另一个台子上面的黄啊，这个台子吗？把这往这边端一点，把这端过去。这个台子上面吗，姐姐？这个台子上面吗？这个吗？这个台子上面吗？黄，黄秃秃的。是这台子吗？你眼的旁边，哦，你眼旁边就这个黄嘛，昂斯诺嘛，就这个黄嘛，你眼吗？是这个黄吧？一黄，啊，第二个黄，就这个是吧？好嘞，我给你拨一下，给你瞅一眼啊。嗯，这个外面基本上现在温差没那么大，你们家里边基本上都是绿的多哈。我也就这一颗颜色好的昂斯诺是不是有？对的，姐姐，你在我这有一盆，有一颗养的也特别好，有了可以不收哈，先咱们省点钱买点别的。昂斯诺应该是有了，有的话就先不收。你看吧，好看是真好看，黄也是真黄。家里边太绿啊，绿正常，现在季节嘛都是这样的，到了后面就好了，到了后面那啥就好了。这个昂给你一个可以的，你们期待好的，有了就咱们就留着钱搞点别的。好，欣赏一下，给你们欣赏一下，是真好看。我感觉姐姐比较喜欢黄色多肉啥，是真好看哈、哦，又粉
颜色又好，还得要时间到位哈，时间要的长啊。如果像两年的肉就出不来这颜色，最起码要两三年吧才能出这颜色。嗯，再看看这鸟吧，嗯，价格也不低啊，你可以买低的嘛，我也有低的嘛，你不要买好没，你可以看看低的嘛，我也有低的哈，也有便宜的嘛，姐姐们，你们要是便宜的话我也有哈。你看我家这粉蓝鸟好好好好看，好好看，亲爱的，我这粉蓝鸟实打实的就是控养型的。你要什么价位的吗，泡泡啊，你跟我说你要什么价位的，多少钱的。我家里便宜的肉我现在没怎么放在我这直播棚里边来，因为我便宜的肉放直播棚里边了，平时照顾不好哈，容易比较喜欢容易养残了，知道吗，小的东西它就比较那啥的，知道吧。这个粉蓝鸟可大了，赌的都很好。嗯，那我给你播播这边吧。嗯，你要再便宜点的给你看一颗吧，你看这盆吧，黄色的，但是这颗哎呦妈呀，有点那啥吧，你先看吧，这个行不，这种还这么没人呢，右边这种给不了哈，这种都不止，你先买这样子的，这样子的你别仰光那么高，今年美人本身的话他就现在是吧就比较那啥，你要大普货不好搞，现在普货都卖不掉哈，反正我家普货是不好卖，你看这样子的紫色的你自己看吧，泡泡，我也不知道你要什么样的，我只说把我家里边的给你们都欣赏欣赏啊，给你们都看一看好不好，给你们都看看啊，你们自己选吧。这个其实也好啊，这两个不都好吗，哎呦喂，看这两盆不都很好看吗，破花的就是没上盆而已哦，只是说没有换个盆儿啊。你看看还有像这种哦，好久没有播这个露娜莲呢，姐姐们，好久好久没有播这玩意儿了，哎呦喂，这里还有个这么好的露娜莲呢，哈，可以啊，这个我感觉这个盆真的好百搭呀，搭啥都好看，真的搭配什么都好看啊，你看我这个盆配的，哎呦呦呦呦呦，下面这手绘的看到没，是不是搭什么都好看，还有这边啊这种粉粉的，哎呀这个好，哈哈，从前你穿越风雨都会仓促见一面，哪一款呀，那个王刚一，你说哪一款哪一颗呀，露娜莲和粉蝶，还有一个叫紫蝶哈，对，其实好区分的，还有一个紫蝶，还有一个品种叫做紫蝶哈，哪一个没懂哈，你跟我说说，你说哪一盆我就好给你看了啊，我给你报价，你们可以在我直播间，要不然多待的也可以哈，露娜莲吗，露娜莲那个给你个，我看给你个多少钱嘛，那一盆你要的话给你个，这个不带盆给你个480吧，好的，把这个抬出来，得够，不带盆给你个480吧，好的好的，我抬出来啊，480特别大，这边就是抬出来，这边特别大，480给你哈，灌幅在35公分，对，抬出来给宝儿看看，咱们家的小宝贝儿，好好看呀，这个黄的，嗯，有便宜的吗，你可以买便宜的吗，我家有便宜的，几十块钱的，20-30的也有嘛，你就两三个头的可以哈，没事的，你们觉得不合适咱们就看便宜的哈，风俭由人哈，哎呀这个好好看呀，亲爱的，黄的给你啊，好的姐姐，抬起来吧，这个780卖的是真便宜，抬起来了，多好看呀，才带盆给你算780，姐姐还带盆还780哦，来，这句话你去外面买不得少收点1280吗，再低点980得要不要，嗯，真好，123321，来123321，好，可以了，拿走吧，子涵姐姐的，好的好的，姐姐给你吧，然后宝儿扣个一吧，这个也给你出福利啊，宝儿，我的小宝儿，宝儿好看的小宝贝，
哎呀真美呀、啊、哎呀我感觉真的是扣个一吧，给你抽个福利吧，好好看，朵朵也好，型也好，特别棒，这个不贵哈，贼拉好。哦，颜色怎么古好看呢，真的这颜色咋这好看呢，来截图一二三三二一，来截屏吧，放在板的酱台子上面吧，我抬起来给你看一眼哈，亲爱的，贼拉好看，哇塞，绝了！我今天搞了四个，好的，鲤鱼一颗，给子涵姐姐鲤鱼一个这个吧，一二三，三二一，一二三，三二一，截图，搞这给你姐，来这盆，我得给他，来截屏吧，嗯，反正买四颗，我们就鲤鱼一盆给你哈，给你一个大的这个吧，根据你们的订单金额大小啊，给你个这个姐姐，抬起来。这个给你一块钱吧，这个到了冬天是全红的，哎，我一只手拿不起来的，让我姐给你拿，拿起来了。还有没有喜欢那种小的呀？刚才送那种有没有喜欢那种小的？你等我两天吧，等我两天吧，啊，过两天有，后天吧，后天有哈，今天没得。这个给你哈，咱姐姐可以不？大宝宝宝宝宝宝石，红宝石，不客气哈。反正大家平时姐姐们照顾我哈，咱们礼尚往来嘛。对，后面配盆的时候你可以配个好盆，这个其实正常卖的话也不便宜哦，因为这个红宝石你要说这么点小的就便宜了，但是你要找这么大的，这个盆是28厘米的，28厘米的无砍的，我给你看桩子，来，我给你看桩子，都很老很老，里面都是粗杆子的，粗桩子的哈，好行吗？然后再往边上给你们转转，这个就是叫紫蝶儿，这个不是露娜莲，也不是粉蝶，这个叫做紫蝶，这个叫做紫蝶儿啊。你们觉得好看吗？这紫蝶儿就叫紫蝶，就这边吧。这个头我还没摘，就是收回来的时候我就说给这个盆给你们瞅一眼哈，这种紫粉色的，感兴趣给你们出个福利吧，我看给个多少钱哈。这个你们要吗？给个280吧，220拿的，给你们个280吧，行不？拍那个280，那个盆好看啊，这个我觉得这个价格还是很香哈。对，才只要280，多便宜啊！抬起来嘛，220拿的，咱们就给个乐吧。哎呀，贼娃姐姐的，可以吧姐？你们经常在我这儿买，是不是我这价格，是不是贼拉香？来，一二三。三二一无砍的，别动，一二三，三二一，好的姐姐给你弹了哈，好，可以拿走下一盆，来下一颗，咱们来个啥呢？哦，这颗吧，杂交吧，要么杂交，哎，这个杂交我觉得有点咋个说呢，这杂交，哎，这杂交真好看，妈耶，咋真好看，真好看，真好看！来给个福利吧，不知道什么美人系的杂哈，一样的给个280吧，可以吧？一样的吧，你们看看有没有看中的，我这儿看吧。一样的给你们个280，对，底价了啊，给个福利哦。忘记之前，反正一直都是卖这价吧，好像之前是卖350也卖过的，但是280嘛，这颗我觉得还行啊，没看上我们就往前面看啊。来，再找一颗。就我觉得这个红的好看呀，水雾旁边是啥呀？旁边的你说哪一盆啊？板儿嘞，一个。其实我觉得这红赏好看呀，红的大红赏，右边紫色啊。等一会儿啊，我觉得这红赏好看，这个好。左边啊，一、二，左这个叫做香锁哈，就是我手上这颗叫做香锁。香锁这个叫，嗯，这叫香锁，无砍的，哦，颜色真好看，你看这桩子多好，哇塞，太好看了，乖乖，太绝了，哎呀，真的无美颜无滤镜，能有这颜值，真的不得了了。
这个我跟你讲报个价哈，之前我出了一颗，这个是四位数的那个宝贝儿哈。那天那个姐姐收了一盆，这外姐姐收了一盆，你要的话也给你算一样的1580哈。哦，子涵姐姐收了一盆，这个价格就是这啊，1580带盆给你，你看嘛，有绿的就便宜了，因为这种品相的这么好的这么大的，颜值这么好哈，庄子这么老的，就这一颗，这个肉就是玩家货。哦，你可以考虑考虑也行哈。反正你在我直播间看那么看老铁粉了，你们也经常去外面直播间，经常对比，经常看得到的。我们家有些肉，怎么讲呢，就是普货啊，大绿菜的肯定是便宜哦。子杰还有吗？没有了，姐姐，那就这一盆放福利的。嗯。只有那一颗牙，放福利的没得了。来，那个要紫的这两盆嘛。这个这两盆嘛，你们要哪一盆嘛？刚有个姐姐。上面这是一，下面这是二，你们说哪一颗？你看你要哪一颗吗？你看你要哪一盆吗？你要哪一盆？我给你弹链接吗？我给你弹链接吗？但是你肯定是那个一点点哈，没事的，小泡泡哈，给你弹个链接吗？哎呀，真飞呀，这个叶子。那够飞呀，这种就是基因好。从前你穿越风雨都会仓促见一面，基因巨好，就是差个盆儿。反正你看吧，你要拍了就给你了，没拍这个肉我上盆我就不是这价了啊，亲爱的宝贝宝贝，太好看了，天哪，好肥好肥呀，给你们瞅瞅啊，这是价格可便宜喽。小泡泡哈，嗯，对，两盆一样的。妈妈妈，你自己选一个吧，两盆一样的。约一辈子的呀。哎，可好了，那个叫小泡泡。你如果仰望别那么高，我有100多一点的，你给他看看100多的嘛。我给你瞅瞅100多块钱的吧，你要不就别买这种了，你买100多块钱的那种吧。啊、哦，仰望别那么高哈，这红蜻蜓吗？杂交。杂交杂交杂交，瞅这个啊，抽抽抽抽抽抽，100多的，我感觉你没戏哈，你不会要的。对，我感觉哈，我看着还挺准的。你们现在跑这儿来了，跑这儿来，你们现在就是眼光往低往高的看，价钱往低的比哈。这个就便宜了，稍微空的晚一点的，就是那个啥的，这个就给你个139吧。嗯，139吧，这个便宜哈，你说300以内的就只要你139。139。还有这颗头多一点的，哎，都给你们选好吧。哎呦，他看不上看不上。这个头多139。头多一点。要139这个是，我给你139。这个你是发脱土还是发货给你是不是啊，炮尾。我给你脱土发货那啥的哈，明天给你发那个。冷链给你包邮哈，来拿起来嘛。拍单冷链啊。哎，不拍了，算了，给你包了。好，给你包了啊，包了你别拍了。来截图。好。别动人，弹一个人。明天发、啊。要下面这颗，刚那头头的看看。那个。这个你要一样的价给你吧。哎，给你一样，哎，没过了，哎，等等，我跟他那过的。恁这个，我没得嘛。哎，一样。几个老头。一样啊。一样，哎呦，那啥的。123，321，啊好，那这个。123321，好，可以，拿这个啊，拿这个。今天拍明天给你发哈，给你发，嗯。哎，搞个这个啥？这个大包子朵朵的好看呀，大包子杂交的香槟吧？哎呀妈呀，这香槟怎么那么大呀？天哪，怎么那么大呀？给个福利吧，188你们要吗？哎呦妈呀，手都真了，188给你们要吗？这盆够便宜吧？抬下我瞅瞅。这个品种扛热、啊，这边等这个了。这边如果温度高的，可以收这个品种。哎，你们要是要好养，就拿这个。
对，它只要188，基本上挂不了、啊、正常养护的话。包子粒儿，我的这要不我真买的便宜了，我的天哪！哎，我上午开个直播间啊，哎呀妈，比我这个多一个，哎，就这样，就这样卖吧，就这样卖吧。哎呦，来，再往前面看看。啊，其实还有啥没播的啊？还有个这种，你看这种也是粉嘟嘟的，来，粉嫩嫩的。来，没关注的话，左上方帮我点关注，分享一下直播间啊。好好看呐、啊，亲爱的姐妹，这种看到没？可圆可肥了啊！哎，还有这种也好看。我给你们往前面瞅瞅哈，姐姐们，你们遇到哪个肉合适的话，你就喊我哦。你看这个怎么样？这个真好看。瞅瞅人，瞅瞅瞅瞅瞅瞅人，摸走来。哇塞，这是母狮坠哦！哇塞，这是母狮个坠化呀！好看吗？哈哈。给你们抽一烟儿，哎，这句话就是上个好盆儿啊，真的没个好盆儿，感觉还是那个一点点。这里有一个黄体的，哎耶，哎，这个肉简直，哎呀，好多肉得没换盆儿啊，没换盆儿就看不出效果出来哈。这个叫盐渍，黄体的盐渍啊，也是个美人系里面一种哈。美人系的一种，哎，你感觉嘛，这个就是二带鱼嘛，这二带鱼还是没有这个好看哈，没有我手上这个好看，你们觉得呢哈？我觉得这种控养了一段时间的效果还是要好一些哦。这里是个流沙鱼美人，你看我好多肉要种啊，后天的话估计你们看到都是我上盆的，得要抓紧时间上盆了，每天给你们种你们寄养的肉啊，我自己的肉就没时间种花，我自己的话就没时间栽呀、啊。其实这个昂也好好看呀！哎呀，这咋在这儿啊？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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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看吗？瞅瞅啊！哎，我觉得我的昂斯诺真的，我的天哪！我都不说别的，我这昂斯诺我养的是相当的满意。哎，不，给我播出来！哎，我给你们播过这个吧，这个你们肯定外面没见过哦。你们猜猜这是黄的是什么？可能你们外面没见过，也没。嘿，好，好看不？你们觉得好看吗？黄的朵朵，这个啊，这个肉现在长好了，我看着，你看这朵朵长得多好啊！我的妈呀，长得真好啊，这个肉，哇塞塞！你看，还这个坠化也好看。哎，你们觉得这个坠化要不要换盆儿啊？哎，想换盆儿吧，又感觉没必要换盆儿。因为盆里边还挺压钱的，啊，换个盆吧。每次一大堆盆到了，你们挑一点之后，后面估计到我这儿来就少了。然后我自己种种吧，估计有的时候一批盆用完了又得要去订。然后这个坠也还可以，这话好看。亲爱的，这个坠不贵啊。还有这儿来，对，还有这种包子的，包子粒儿的。包子脸的，你还有像这种，哇塞，这个也好看。你看我家其实货是真多啊，我每天给你们在外面找货，新货回来，其实我自己家里边的肉还有好多没给你们怎么看呢、啊。哎，你把那个朵朵给我拿去给我剥剥啊。这个。对对对，那个大包子给我拿去给我剥一下吧。哎呀，你们在我直播间看了之后，估计眼光都会提高好多。我自己现在去找货，我眼光也会提高好多。就那种大补货现在也看不上了，不是别的哈，现在眼光都高了。给你们再看看这一颗吧，这颗，哎，这个盆儿不好看，真的肉其实很好。哎，我一定要你把这个肉拍个照给我，我下午去给他后面去找个盆儿给他配个盆儿啊。这个肉嘛，肉好看，这个盆儿有点拉垮了，是吧？肉好看，其实盆儿有点拉垮了，没有。真的就是把它这个档次拉低了点儿。还有这种朵朵的，莲花做朵朵的，哎呦，往哪儿给你们瞅呢？往这儿瞅吧。大包子脸哈，你们发现今年像这种，
就这种肚子大的多肉比较受欢迎嘛，是吧？像这种肚子大的，然后型好的，好好看呀！我的妈呀，真的好！哎，你把这个台剧给我播一下，这个美人台剧给我播一下，赶紧的。我把这个，对，你把这个台剧给我播一下。来，左上角大家先帮我点点赞啊，小赞赞先抽一抽啊，那盆啊，台剧给我瞅瞅，你盆，来，走，台剧给我瞅瞅。有小点吗？小点儿没有啊，小点儿卖不掉啊，小点儿，小点儿没人要啊，小点儿，亲爱的，小点儿，我家小货不怎么好卖呀、啊，等会儿给你们扫扫寄养哈，我家小货卖的一般般。你这边见你看这个热程度了。小货卖的一般般，没那么地方啊，那没办法哈，我们家小货不好卖。你们这肉有降，春节有？没有，我说给他们那啥的。啊，不是，我家小货不好卖。小货的话一般怎么讲的，就是哎呀，怎么讲法呢，小的一般回来不好管理哈，我也没怎么给你们整小货。哎，把这头部固定一下，是固定，给你们播一下这颗。好看，真好看。看这个羽毛纹了没有，然后这会儿有人点单吗？没人点单，看寄养去吧，好不好啊。咱们扫扫寄养，子涵姐姐说她的肉全部要理一块了，她不要东一个西一个的。等我后面把那边给你捡个地方给你理一块儿哈，姐姐啊，理一块儿，待会儿一看，哎呀，这壮观了，把这杆子给我理一下啊，把给我理一下子，把这给我拢一下。哎，莫几个人我做想到办法哈，莫样不要操心，你再帮我的肉帮我点就可以了，帮我定一下，然后我就去看寄养去了，好不好啊？每天的话肉少卖两盆哈，卖多了，真的卖多了压力挺大的。要是卖多了吧，那啥的，有我的那个充电板儿。咦，我的充电板，哎，充电板怎么充不进去了？没电了吗？这个。摸了头。咦，电是满的嘛？那几盆肉画好没有？画好了呀，老乡哎。咦，你咋跟我这儿得着？哎呦，我的这个线没用了吧？哎呦喂，线没用了，完了，这个充电板充不进去电了。啊，充电板充电，你看这种大包子脸还没怎么给你看呢。包子的，你们喜不喜欢这种暗纹的包子脸啊？哎，去拿充电板给我了，赶紧的。收，这没有那啥了，搞忘了呀？没有忘记啊，你反正发货之前我给你拍照嘛，给你看嘛。放心吧，拍照之前我给你发货给你看。哎、上之前亮一亮，而且那个种花有的时候之前。也是种花没那么快哈，你们要等我慢慢整，而且外面别人家，我跟你们讲哈，这个线没用了，找个线过来，充电板有电，就是线没用了，找个线给我整整。我跟你们说，外面有的种花，我给你举个例子哈，比如说这样子的，他就直接把土球这样子直接往里面一上，你带土球种肉，我跟你讲，产生一个后果就是你的土跟原来土球上面土两种土是不兼容的，就会导致你。这个肉它就不发根，它就会越养越残，知道吗？好多肉你当时种上去的时候你不觉得有什么，觉得没啥异样，但是你时间长了，这肉它的土不兼容啊，所以它就会养残，懂了没有？为什么你就说哎呀，到肉发过来的时候那么好啊，那为什么到我家里面见鬼了一样的，它突然间就越养越残了呢？我跟你说，很大方面多肉养不好，它你们到了夏天哈，养死、养残、养挂、养不活，很大一方面就是土的原因，知道吗？你们如果是在外面那种买的带盆的土，一定要找一个比较负责任一点的哦。如果是有些可能直播间你们带盆买的，他就直接土球哈，直接土球这样种上去的，它会导致两种土不兼容，也就导致这个肉它一直跟你下面就原来土球上土跟你后面土，它就一直不融合，它就一直不发根。不发根，它就那一浇水嘛，它老是泡在那个水里边，它根就会发烂，知道吗？一烂，那个肉它就救不活了，知道吧？你们就发现这个肉无缘无故的，妈发到手的时候挺好的是吧？它无缘无故的就会掉叶子，它就会烂头，它就会烂根，很大方面就是根不好了。所以你们这些肉哈，你们一定要看清楚哈。我们这些土的话，给你们发货的话呢，建议你们哈，有条件的，你们还是自己把它的土全部脱了哈，那个贼姐姐。你把土全部脱了，秋天的话你接回去给它重新换盆重新栽哈，最好哈，最好重新这样或重新栽。但是如果是你们有些姐姐在我这边，比如说是配好盆的啊，配好盆的情况下，我们这个土都是基本上
最近半年哈，或者是刚刚种的，你就像这些，我都是跟刚刚给你们换的盆儿，修的土修的根哈，就刚刚才种的，像这样的肉你们就不用管它了，懂了不？就刚刚种的哈，你们就不用管它了。我们的土都是给你们修干净的，所以你看到我们种花可能会稍微慢点哈，但慢点你们别催我哈，别急啊，我要给你们搞好，知道吗？不是为了快，随便应付你们哈，我应付你们偷工减料的。我哎，这也不行，那么的劲啊！哎呦，不新鲜。没，偏没的劲，这点毛瞅你亮的嘛？你看没了，也不是充电板的原因啊，这突然间没电了。充电板。你去瞅瞅着，你看哪个店可以，哪个店可以用，给我搞个那啥啥。所以我们不能说让你们收到货之后养了两天，养段时间说，哎，这个肉，你看这直播间买这肉哈，哎，没两天给我养挂了，是不是？你说没两天给我养残了哈，这样是不好，这样的话，你后面是吧，这钱白花了，那我们良心也过不去。所以你们得等等我，我把这里面的土哈啥的，土啊什么的给你们搞好。你们就回去直接养就可以了。你包括姐姐，你这盆肉后面儿，咱姐姐，我见你这个肉，你要不要换个盆啊？姐姐，就这肉啊，换个盆，我把土重新给你修一下吧，把土给你重新那个给你换一换吧。如果你不换也那啥哈，我觉得你换个好盆吧，换个好盆，这个肉档次立马就不一样了。等我下午的话，我给你去看看市场，他们家给我订了一批盆，我去拿，就这个，还有就这个。这俩我都给你把大根给你修了，重新给你种，换个青藤方盆啊。哦，那也可以，这个换青藤的方盆啊，刚好家里有方盆哈、哦。那这个换方盆是吧？要不你这个也换方盆吧，姐姐。也换我家青藤的方盆吧，这个这俩你都换我家青藤的方盆吧，都配上去可霸气了。我给你瞅瞅哈、哦，这两个换青藤的方盆，好的，我给你找盆过来，等会我姐去给我拿充电板去了。然后这些。我都是修过大根的，我们家的肉你们拿回去你就知道区别在哪里了。基本上啊，虽然说给你们种的时候是慢一点哈，但是我要给你们整好哈，不能说应付差事那种，随便两下三下两下给你们搞完，搞完之后多肉万一养残了是不是啊、哦、划不来。也有，但是任何人养多肉哈都会有一点点耗损哈。杂交，亲爱的亲爱的生日快乐，好好看呀，杂交杂交杂交，杆子特别好，桩杆也很好，形也特别好，这个盆也配得好。我给你找两颗，这是啥的，好看是吧？姐姐你就说你在我直播间待了之后，你去别人外面是不是一般的肉你看不上了，是不是？是一般的货是不是看不上？怎么搞哦，天哪，我给你看，我这一捧帮你放一起。好的姐姐，我到时候把旁边的那边的台子给你挪一挪哈，给你放一块儿给你摆着，每天你开播的时候不忙你就过来看你的寄养的肉啊。我们这两天也是把你们去年的有些客户的多肉哈，我们重新给你们翻盆，重新给你们种啊。就有些客户比如说买的时间卖不卖呀、啊、那都是客户的啊，客户的卖不成哈。就有些你比如说我这个寄养棚里面吧，有一些养的时间长点的，比如说有一年多的，我都会给你们主动哈，把那个土给你们重新修修的，就那个肉哈，重新给你们修一修，重新给你们种一种，换盆重新修，重新栽哈，好好看呀，好好看，好好看啊，天哪！所以就平时事情可多了，好看都在这样台子上面，对。好看，在寄养台子上面了。咱姐有两个大方盆，种那个换那两个肉，找两个大方盆。哪两个肉？没有大方盆了。青藤的方盆没有吗？哦，青藤方盆啊。刚才尖红的，看看呀，那些都是出掉了，那个日照装饰公司，那些都是卖掉了哈。我给你看到的这些肉都是客户的，没有一颗是我的，也就是给你们看看你目光所至的地方啊。就是目光所至的，哇、哦，这大哥特真帅呀！天啊，那哥特真好。目光所至的地方，这些基本上都是客户寄养的啊。什么品种，我不知道你说哪一盆，所以没法回你哈，亲爱的。